please give me the change without coins. Okay, but let me check first. Okay. 今天的衣服穿少了，其实把我冻死了，好冷。阿姨，到了，姐妹们，喝一口水，吃饭。这鸡蛋在路上都被压破了。化个妆。好吧，赶上吃饭的家伙，用包、挂牌、尺子。今天早班也要加油哦。帮你先核对一下，内衣的话是80C 的，然后3条小裤都是 S 码啊。没有，我之前是穿调整背的，不太适合。内裤都是穿我们维密的。776，你在网上买很容易出错。对对对，看不清楚。单包的就是要来看的。还是记性，我懂了，就老走走老跑的。Yes, of course，这9个都能听得习惯了。对。哦，对，很多都没有打。我自己学的，没有在外面学。内衣的话，给你检查的都是70B 的啊，然后这个小外套的话是 S 码啊，S 码。我就穿 S 小号是吧？好的，1134啊。Excuse me, you need to buy one more. If you have a Chinese number, maybe you can get a little bit discount. You have? You don't have? Okay, cannot. Sorry, sorry. So the size 30-60 is okay, right? And the panty or size is M, yeah. Okay, thank you. Please give me the change without coins. Okay, but let me check first. For the next like. like， 拜拜。一早上连开了3个。哦耶，2瓶香氛，1个T5啊。跟你核对一下，这是小的啊。哎，对的。好的。行，好的，这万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8、10个身体乳啊。行，可以的，好。T5对吧？今天好多快递的。快递的。它这不流高了以后那个，你看我喝口水。吃饭喽！西兰花、毛豆炒肉，来点香菇酱。宝哥。这个好酸。好，来喽来喽，我们来核对一下吧。10C 这是 B75啊，男的都是 S 码啊，我粉的啊，是吧？确认一下，1352，真付款。他过生日哦，他过生日了，好的。这个反正是留香比较久的了，应该248，怎么支付不一样的啊？